大家好，今天我做了黄瓜小咸菜。准备好洗干净的黄瓜，切成硬币厚的薄片，放入1勺盐，抓拌均匀，腌1个小时。然后放入清水中洗掉多余的盐分，多洗几遍。洗好之后放入纱布中包裹起来。盆中扣个盘子，放上包好的黄瓜，上面再压1盆水，压2个小时。碗中放蒜末、芝麻、干辣椒，浇上热油炸香。再放1勺生抽、2勺醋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白糖，搅拌均匀备用。把压干水分的黄瓜倒入盆中，浇上调好的料汁，撒点香菜，清脆爽口的小咸菜就做好了。喜欢的是做。